做到了，做到嘞。好大个！哇，我都听到叫声嘞。还是原来那种造型。哇，又是一个小狸花猫。嘿嘿嘿。看我们家小猫咪。哎呀。总算是顶到一个小猫猫了。感觉跟我们那个之前那个长得是一模一样的哈。嗯。小苹果嘛，又有伴嘞。小猫猫，它有点怕，你看它在抖。来抓出来安慰下它。没坐过车嘛，它怕。你拿好多钱给别个？没10块还是？哦。它只有10块，但是我说。你还是拿的20哈。因为我反正20块我都。我们要把它关几条，怕它到处乱跑哈。哇，你们它对头，他们这个狗又有伴的。滚儿小苹果又跳在那里草头头去奔起那个滚儿红的东西。关它喽！哎呦，等了好久，总算是等到个小猫猫了，来摸摸。哇，好可爱呀！小苹果，你又有伴的。喵喵，小喵喵，小喵喵，小猫猫，猫猫，哟，轻点噻，咪咪。它刚开始来有点怕，它在叫，它那天熟悉了就好的。小猫猫。小猫猫，它找妈妈估计，它肯定是想妈妈的。跟我们那小不点完全一模一样，我看。对啊。哪儿都一样，我看。哎，2天长大都是一样的。现在不能出来哟，外跑不见了怎么办？大凡。你说它是个公猫还是个母猫啊？小的我还没注意看咯。我喜欢母猫，你看多生几个，哈哈。小的是公的吗？不的。我喜欢母猫。你看它呢？我不会看它，关键是。我想哪天生小猫，到时候那些周边1家1个。你别跑啊！莫等它出来，跑不见。你看懂啊？看，耶，那是个母的。真的啊？要得，我们好好喂。哪做的啊？该上来。该上做到啊。该上了中学门口那哈儿。没那个人家噻。不，吃起别个没做的。我就买一点。人家给我们打听好久了，等了好长时间的呀。啊。好几钱啊？20块钱啊。有。它都拿纸盒头去嘞。我们这个小猫咪啊，有点来之不易，是一个粉丝的弟弟的同学家的，还等了好久才等到。这站在那头睡瞌睡，我莫打扰它的哈。习惯了点儿那都可以放的。放了它都可以做狗儿手儿的。要得。